欢迎大家跟我继续开始 Converse 的奇妙之旅。那么在这个课程里，我将带领大家进入 Converse 的图像世界。之前我曾推出过绚丽的倒计时效果 Converse 绘图与动画基础以及 Converse 绘图详解。那么这两个课程对如何使用 Converse 绘图进行了非常详细的介绍，如果有兴趣的同学呢，不妨去学习一下。这两个课程所处理的内容，严格意义上讲是图形学的范畴，也就是我们使用 Canvas 这个绘图面板主要来处理图形。通常意义来讲，在计算机中，图形是指由外部轮廓线条构成的矢量图，是由计算机绘制的直线、圆、矩形、曲线、图表等等等等。所以我们在这两个课程中都详细的介绍了如何用 Converse 来绘制这些简单的几何元素。当然，学过之前课程的同学都了解， Canvas 主要绘制的不是矢量图，而 SVG 呢，则绘制的是矢量图。但不管怎么样，我们在 Canvas 绘图这一部分主要介绍的是 Canvas 图形学相关的内容，相应的图像则是由扫描仪、摄像机等输入设备捕捉实际的画面而产生的数字图像，是由像素点阵构成的位图。所以说，图像学和图形学其实是两个完全不同的领域，它们研究的对象是有区别的。那么图像学显然有着非常重要的实际意义，无论是现在已经非常成熟的图像处理技术，还是比较前沿的计算机视觉技术，都离不开图像学。那么 Canverse 作为一个绘图面板，可以让我们直接获取图像的数据，进而对图像进行实际的处理。当然 Canverse 本身作为一个底层的渲染工具，不具备一些高级的图像算法的直接使用，但是通过这个课程，大家可以看到使用 Canverse 已经完全可以强大到足以让我们编写属于自己的图像算法，创建出非常绚丽的效果了。在这个课程中，我将首先向大家展示如何使用 Canvas 绘图工具将一个图像渲染在 Canvas 画布上。之后，我们将使用同样的图像渲染函数来尝试进行图像在 Canvas 画布上的一个缩放的效果。之后，我们会进一步对自己处理的这个图像加上一个水印这样的一个效果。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当用户存储 Canvas 画布上所代表的这个图像的时候，就会相应的看到一个水印。对图像添加水印，实际上使用了一种所谓的离屏 Canvas 的技术。那么我们将这种技术进一步发展，并且配合一些之前学习的内容，就可以创建出像这样的放大镜的效果。那么我们在研究这个 demo 的同时，也会进一步的向大家介绍如何使用鼠标这样自由的和 Canvas 画布进行交互。之前展示的几个 demo 都是 Canvas 画布将整张图像作为一个整体进行一些处理。那么 Canvas 在图像处理方面最让人激动人心的，则是进行像素级的处理。那么之后我将向大家介绍如何使用 Canvas 相关的接口对一个图像进行像素级的处理。有了对图像进行像素级处理的能力，我们就可以编写属于自己的简单的图像学的算法来处理图像了。比如在这里我做了四个滤镜的效果，分别把一个图像变成灰度图，变成一个黑白图，用反转的颜色表示，以及进行一个模糊的处理。当然了，对图像学算法有兴趣的同学可以查阅更多的资料来做出属于自己的更加复杂的滤镜效果。由于这个课程不是图像学算法的课程，主要来介绍 Canvas 的使用部分，在这里只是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大家可以想象，通过 Canvas 这个强大的工具可以创建出更复杂更绚丽的效果。之前我们举的例子都是使用已经存在的图像来用 Canvas 进行处理，那么 Canvas 也支持我们直接创造一张空白的像素图像。
应用相应的算法为这个图像相应的像素点填写不同的颜色，最后生成一个完整的图像。那么这样的手法呢，就和很多计算机艺术方面的方法联系在了一起。我们可以通过一些特殊的数学计算创造出计算机艺术图像。怎么样，看了这些例子，大家是不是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学习如何使用 Canvas 这个强大的 HTML5 画布工具来处理图像了？那么下面我就将带领大家进入 Canvas 的图像世界，来一点一点的学习如何创建出这些美轮美奂的效果。大家加油！